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HSK 汉语课堂，我是陈丽。今天我们一起说说颜色影响心情，来看我们要学习的词语。研究、研究、证明、证明、感情、感情、兴奋。兴奋，伤心，伤心，好处，好处，往往，往往，阳光，阳光，生活，生活，积极，积极，共同，共同，浪漫，浪漫。爱情，爱情，浪漫的爱情。互相，互相。Okay, let's learn some words and grammar points more. 对什么有好处？对什么没有好处？绿色会让我们的眼睛得到休息。对我们的身体也有好处。这对任何人都没有好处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一段话，the first passage。科学研究证明，scientific research shows，颜色会影响人的心情。不同的颜色会给人带来不同的感情变化。红色会让人变得热情，使人兴奋。热情 （passionate），兴奋 （excited）。黄色和白色让人觉得心情愉快，给人带来快乐。黑色却容易让人感到伤心难过。人们在看到蓝色时，会觉得很舒服，会变得安静下来。Become quiet，变得安静下来。绿色会让我们的眼睛得到休息，对我们的身体也有好处。Now normal speed。科学研究证明，颜色会影响人的心情。不同的颜色会给人带来不同的感情变化。红色会让人变得热情，使人兴奋。黄色和白色让人觉得心情愉快，给人带来快乐。黑色却容易让人感到伤心难过。人们在看到蓝色时，会觉得很舒服，会变得安静下来。绿色会让我们的眼睛得到休息，对我们的身体也有好处。好，来看问题。根据这段话，according to this passage，哪种颜色会让人觉得难受？白色、黑色、黄色、蓝色。答案是黑色。黑色会让人觉得难受。这段话
主要谈颜色与什么的关系。与心情的关系。往往音乐往往会影响人的心情。女孩子们对衣服颜色的选择往往与她们的性格有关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段 Second passage。研究证明，女孩子们对衣服颜色的选择往往与她们的性格有关。喜欢穿白色衣服的女孩子们性格比较阳光，生活态度积极向上是她们的共同特点。态度 attitude。 而喜欢红色衣服的女孩子们性格比较浪漫，在爱情上也比较主动。主动 active。 Now normal speed。 研究证明，女孩子们对衣服颜色的选择往往与她们的性格有关。喜欢穿白色衣服的女孩子们性格比较阳光，生活态度积极向上是她们的共同特点。而喜欢红色衣服的女孩子们性格比较浪漫，在爱情上也比较主动。请你来试试回答这个问题。这段话主要讲了颜色和什么的关系。理想、能力、性格、性别。答案是性格。现在我们来听一段话。先看问题。Let's look at the question first. 根据这段话 ,according to this passage, 狗有什么特点？干净、聪明、有趣、有耐心。带着问题，我们开始听。狗是一种聪明的动物，它能听懂人的话，明白人的心情，会和人产生感情。人们喜欢养狗，是因为在孤单的时候，狗会陪着他们，互相信任，互相照顾。38，根据这段话，狗有什么特点？好，我们来看看难句。Now the difficult sentences. 狗会和人产生感情。产生 to create, to produce. 二，人们喜欢养狗，是因为在孤单的时候，孤单 lonely。狗会陪着他们，互相信任，互相照顾。Trust each other, 互相信任。Take care of each other, 互相照顾。我们再听一遍。狗是一种聪明的动物，它能听懂人的话，明白人的心情，会和人产生感情。人们喜欢养狗，是因为在孤单的时候，狗会陪着他们，互相信任，互相照顾。38，根据这段话，狗有什么特点？
好，现在请你回答这个问题。根据这段话，狗有什么特点？答案是聪明。我们一起复习一下。研究，证明，研究证明。感情，兴奋，伤心。好处，往往，阳光，生活，积极，共同，浪漫，爱情，浪漫的爱情，互相，互相关心，互相照顾。我养了一条小狗，你喜欢养小动物吗？为什么？ Try to use the new words as much as possible. 请尽量多用生词。再见，下次课见，加油。